Hello， 大家好，今天要跟大家介绍分享的是美音秀秀 P600 Pro 声卡以及 MJ-PK300 加电容麦克风。现在大家呢在画面上看到的呢就是 PK300 加麦克风。这一支麦克风呢有支援5伏以及48伏，而且呢它的收音非常的好。大家看我现在跟麦克风的距离大概是30公分，都可以非常的清楚收音到我的声音。那我现在呢把麦克风推远一点，推到镜头外。那大家呢，同样呢，都还是可以很清楚的听到我的声音。那接下来呢，就跟大家介绍美音秀秀的 P600 Pro 声卡吧。现在跟大家介绍美音秀秀 P600 Pro 声卡。首先，我们先从接口的部分跟大家介绍一下。第一个的话呢是充电接口，再来是 OTG 电脑接口。OTG 的话是立体声的输入输出。也可以透过电脑来直播。那如果你是 iPhone 的手机呢，可以跟老板购买这条线。有这条线，你的手机呢就可以边充电边直播。那如果你是安卓的朋友，也想要边充电边直播的话，也可以跟老板购买转接头。接下来下一个接口呢是伴奏的接口。再下一个的话呢是耳麦。如果说你没有插麦克风的话，你可以透过耳麦的麦克风呢来说话。再下一个呢是监听耳机，后面呢有直播 A 跟直播 B。再下一个的话呢是动圈麦克风的接口，还有下一个的话是5伏的电容麦接口，再下一个是48伏的电容麦接口，最后呢还有一个乐器的接口。接下来跟大家介绍界面的部分。界面的部分可以看到左右各有一个旋钮，中间的话有5个控制调节的。乐器的话，如果你没有接乐器，就直接把它关掉。录音的话，就是把声音送到直播间，所以一律就是把它开到最大。伴奏的话呢，可以调节直播间的观众听到伴奏的声音的音量。监听的话呢，你可以先透过音效的声音的大小呢，去调整你自己监听的声音大小，以自己呢最舒适的声音大小为主。麦克风的话呢，建议呢不要开到最大因为如果开到最大的话，不是使用 PK300 加的麦克风，容易会爆音的情况发生。所以麦克风的音量建议就调整到这样子的音量就好了。最左边的话呢，它是美音的这个调节。美音调节呢，主要是可以让自己的声音可以变得比较柔和一点。建议呢就是调到7就可以了。接下来跟大家呢介绍一下右手边呢混响的这个旋钮的部分。现在我是使用录音棚模式，那混响的话呢，就是让它的 echo 呢可以越来越大声，但是呢建议不要超过7，大家听起来是最舒服的。那下一个的话呢是 KTV 模式 ，KTV 模式呢也是可以同样的透过这个混响的旋钮去调整它 echo 音的大小。再来下一个的话是喊麦模式，接下来是电音模式。电音模式的话呢，有12个电音基调呢可以去调节，只要重复按电音的这个按钮就可以啦。那如果呢，你想要回到录音棚模式或是原声模式，按一下录音棚模式，它就会直接回到录音棚模式，让大家听一下。原声模式的话呢，就不会有这个 echo 音，原声模式就不会有 echo 音。接下来让大家听一下音效的部分。给大哥点点关注。
果你觉得音效一太长的话呢，你只要再按一下呢，它就会结束。另外这3个按键的话呢，是可以自录音效，那分别呢可以录5秒，这个是10秒，然后第3个是15秒。只要长按呢，就可以自录喜欢的音效。你可以用麦克风的声音去录音效，另外你也可以接伴奏的音乐去录想要的音效。那如果你是接伴奏的音乐的话，麦克风要记得把它关到最小，避免有杂音。如果你是接48伏的麦克风呢，那这个要记得把它打开。另外呢，它还可以降噪，如果你想要降噪的话呢，降噪按键呢按一下，你可以把它打开。另外呢，它还可以消除原唱。这个的话呢是特效音量，特效音量按下去之后呢，按特效音，特效音就会变小声。那如果呢你要把特效的音乐呢把它先暂停的话，再按一下就给暂停啦。接下来跟大家介绍这一边的功能键，有静音模式、变声模式、闪避模式。你开启之后呢，你在讲话的时候，你的伴奏乐会变得比较小声。再来就是直播模式，现在我们使用的就是直播模式。听师录干模式的话，就是你自己听得到自己的声音，但是别人听不到你的声音。游戏模式的话，是你自己听不到自己的声音，但是别人是听得到你的声音。接下来，如果你是用电脑直播的话呢，电脑这个按钮记得要把它打开。那这个的话呢是蓝牙的开关，如果你是用蓝牙连接伴奏的话呢，记得把它打开。那这一台声卡呢，它还有附一个遥控器，这遥控器呢可以直接呢透过遥控器来做调节。那以上就是美音秀秀 P600 Pro 的介绍，如果有问题的话呢，可以再询问老板。好的，在介绍完美音秀秀 P600 Pro 声卡以及 MJ-PK300 加麦克风之后，如果你有想要购买的话，除了在网络上可以购买之外呢，也可以到板桥老板的店面来购买。另外呢，如果跟老板购买商品呢，都有1年的保固哦。那1年过后呢，你也不用怕找不到人来做处理，不会像以往呢，我们在网络上买东西呢，找不到人做售后服务。那这边呢，就提供给大家参考咯。